金小姐，小袁，您好，您好，您找苏总是吧？嗯，来，这边请。好，哎，我来帮您吧。好，谢谢。不客气，这边请。小袁啊，苏总在哪儿呢？哦，他在办公室，我带您过去。哇，我的天哪，什么情况？ 袁总刚刚亲自过来接了一个女生进去，马上过办公区了。你们谁知道她什么情况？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快看，快看、啊，什么情况、啊？袁总怎么会带个女的？千年难遇啊！星星小姐，这边请。Hello。 等一下，怎么没看到江总呀、啊？哦，江总去客户公司做财务核算了，晚一点回 M H。这样啊，我还给你们两个也带了好吃的呢。哦，谢谢欣欣小姐，这边请。苏总，欣欣小姐到了。哎呀，宝宝，下次再来公司提前告诉我一声啊。知道了。啊，还有下次？ 没有下次了，我错了，老大。嘘。苏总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 袁，江总来了。嗯。啊,啊，星星小姐也来了。那个，其实我找苏总的事情也没有那么急，我就先不打扰你们了啊。等一下，我给你们也准备了午餐，你们快过来一起吃。还有小袁也是。 那好吧，好谢谢啊。<好>小袁，我口渴了，帮我倒杯水吧。好的，江总。 话说，江总，你和小袁助理在公司这么偷偷的谈恋爱，是不是很刺激啊？江总，您慢一点，别噎着。还还行。哎呦，竟然还害羞了呢！真的是，你们快吃呀、啊！吃。嗯。圆圆，打开。哟。 江总喊小圆圆圆哎，好甜呀！哎，那当然，我们家圆圆可贴心了。我呢，喜欢荤素分开，而且不吃胡萝卜和黄豆，他每次都会帮我分出来，对不对呀太贴心了。黄豆怎么这么多？ 那那还有一个，我眼睛没瞎。江总，请慢用。谢谢。哎呀，我筷子掉了，圆圆，帮我捡一下嘛。好的，江总。 请江总。哎，我突然不想用筷子了，要不你喂我吧。好好哈，哈、啊。喂、啊啊、江总吃饭是我的荣幸。对了，江总。 我听我们家苏尚说，他有一个顶头上司，特别不好对付，虐情人来凶的很。啊、呃，是啊，那人特别凶，然后又自恋又跋扈，我都不敢惹他。嗯、这么夸张呀？我听我们家苏尚说，那个人都一把年纪了，还是单身。 总是嫉妒和迁怒我们家苏畅，这种人心眼这么坏，肯定长得也不怎么样，说不定都没有头发。而且你说，按道理他都能做到那个位置了，怎么着也不至于身边一个女人都没有吧？所以我猜测、嗯，他会不会是、啊？